乡亲继续要来看是这个南投水里民和国中的独眼合唱团，顶个月到新竹市参加全国乡土歌谣的比赛，得到2个第优。7月阁要到韩国来参加到世界青少年的合唱节。学校讲，这个合唱团出国的经费还阁差80万，望各界会当多多来协助。 独眼合唱团几位成员受到馆长的接见，临时搬的布阵讲，歌声又好，在场的人听了真感动。水里乡民和国中独眼合唱团4月份伫全国乡土歌谣比赛得到东南亚系甲原住民语系2项得优。南投馆长柯淑华特别接见合唱团的师生，肯定因的拍拼。唱给世界，然后让世界看见我们，让世界看见台湾。 独眼合唱团拍算要参加7月份伫韩国济州举办的第5届世界青少年合唱节的比赛。虽然因利用时间用表演的方式倾出国经费，不过有缘无够。希望各些好朋友跟我们私赖一下，好，或者是给我们赞助啊，宵夜 OK。校方希望讲，会当透过各界协助，将原住民的好声音传到世界各地。 Hello， 我是林仙怡。想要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，也不要忘记收看《华视新闻》杂志哦。